师傅他是不会讲国语的啊。他的孙是1986年属虎的，像他的孙是糖尿病，就是血糖过高。他的叔叔啊，他的孙，孙子，孙子，孙子，几几年的？86年属虎的。86年属老虎的。对，他的血糖过高，伤到他的脑细胞，而且他不能吃东西，肚子还开了一个洞，来喂知道食。了，知道了，他腿都不大能走路了。啊，对，对。我现在看他这个图腾，整个就是不能动的，而且我可以告诉你，他的眼睛也不好。眼都冇。这个孩子蛮糟糕的，这个孩子上辈子，这个孩子，你不要告诉他吧，这个孩子上辈子做了很多坏事，而且是杀过人。以前的，last generation， 明白吗？不是这一辈子的，好吗？师傅，他想问要念多什么经功你课？现在要给他念280章。放生呢？哎，放生要3万条鱼。他的血糖，他中医西医都讲已经没能救了。哎呀，那台长看了多少医生救不了的？我专门看医生救不了的人的，医生救的人去看病去，我支持人家看病的。你讲咩啊？医生已经医了1年多了。医生说已经活不了了，只有1年可以活了。我看看他还能活几年啊？你告诉我他几岁现在？我帮他看看他阳寿有多长。28岁。我看看他阳寿有多长？28是吧？属虎的。那这个小孩子完全是这个关没有过。如果他这个关过了，他可以活到74呢。我可以告诉你。他阳寿到74，但是他这个关现在就是过不了，就是这个老妈妈，你们家里不大有人信佛的，就是不吃素啊，不做这种事情的，你只是拜，但是不念经的。听得懂吗？哎，你们到下面去讨论吧，两个人。好的，师傅。我的仔呢就500年出世，个属狗。他问他的儿子，一个就问一个吧。好嘞，问一个。刚刚那个你告诉我，刚刚那个这个孩子，你如果一定要发大愿，你们比方说你是他妈妈，你要吃全素，你就发大愿，观世音菩萨，你救救他。我可以告诉你，很快就会转好的。他有阳寿的话，你拼命的求，求得回来的。有的人阳寿没了，拼命的求，就算放生，那么可以延寿。但是不一定可以过这个关，像他这种有阳寿可以求得到的。老妈妈听得懂吗？懂不懂啊？懂不懂？我想办法救他，因为是我的女儿的独子来的。这个独子啊，是谁的独子啦？他的女儿的独子，就他的孙。啊，你的孙子是不啦？很麻烦的，我告诉你，上辈子杀过人的，就刚才那个糖尿病。好了，明白了吗？好好给他念礼佛忏悔文，每天念5遍。好了，去吧。还叫他不要烧冥纸啊，烧那种烧冥纸烧的很多，不知道谁给他烧的。好了，老妈妈都知道。好，你写了，你可以。好了，下一个。